当看到有人处在危险边缘时，你是否会向他伸出援手？本地一名男子在文庆路遇上意外，被卡车卡在了罗篱底下，所幸多位路人见义勇为，让受困男子得以脱身。意外现场传来呼叫声，网民上传到面部的视频显示，一开始有十多人尝试抬起罗篱一边的车身，随后越来越多人前来帮忙，人数很快增加到30多人。这起事故发生在昨天早上11点左右，在明地弥亚和文庆路的交界处，一名35岁的男子遇上交通意外，受困在罗篱底下。上传视频的网民接受本台访问时透露，事发时他正在办公室，看到一辆罗篱停在路中央，几名路人要求罗篱移开，但是罗篱司机下车后一脸茫然，跟着就有许多人自发性的前去帮忙抬起了罗篱，最终在30人的合力下成功救出了男子。民防部队表示，男子小腿骨折，事后被送往医院治疗，送院时神志清醒。25岁的男司机已经被逮捕，案件还在调查中。